超过了市面上常规款99%手表的难度，到底是什么样的状态和结构？万国海洋计时表主不远从3000多公里之外继续过来，他描述表带因为常年的拉拽，导致头力出现了大量的折痕，感觉快要断了，整个外挂的状态已经没有刚入手的时候的那种感觉，想让我针对这些问题做一个全面的修复翻新。那我们这一集就针对这种复杂的结构做一个全面的维修视频细节展示，看一下我们会经历哪些工序，最终达到的效果和执行的标准又是如何，我们一起拭目以待。